大家好，我是老船长，他是猪脑袋哦。虾米巴豆腰，等一下啦，今天电脑有点问题哈，我们今天比较晚哈，直播的时间比较晚了一点，没关系啊。如果你有心啊，你会锁定我的节目。首先，我们来看到台北股市今天指数大反弹啊，但是我先讲哈，你现在手上的股票应该都还没有解套。也就是说，你们可能买的都是好的股票，对的股票，但是呢是在错的时间去买，所以就套牢了。当然可能是你自己买的，也可能是怎么样花钱参加投顾跟老师所买的啊。那你应不应该把你手上的这些股票做换股的操作？其实我认为应该哦，因为现在武汉疫情并没有结束。啊，你要搞清楚，那你手上的股票之所以会跌那么深，就表示里面有太多人呐，尤其是散户都在里面呐，对不对？那现在好不容易呢，有稍微一个比较，我当初也希望如果有反弹的话，我说过你要站在卖方，好，请你把你的股票卖掉，然后来怎么样跟老船长的股票。那我现在跟大家讲哈。这个就是你今天收看我的这个盘中直播的节目最大的意义，因为等会你看完之后，你还有时间打电话给营业员，说你要买这一档股票，当然啦，你不要38打去给营业员说，我要买小立光2号啊，他把你电话挂掉啊。你今天打电话进来啊，我的助理会传赖啊，传哪一档股票传到你的手机。透过 LINE 就是我们私人的 LINE 里面，那你看到之后呢，如果你是那一种不相信老船长那你就不要买，真的啊。或是你看到之后我来研究一下，判断一下，我讲一句不好听的话，你不要介意哈，你没有资格研究判断。你如果真的这么厉害，你今天不会输到永被糟楼啊。所以很多散户很好笑，我来看看，我来研究，你研究什么？你这一生输了多少钱呢？几栋房子，还在研究。我会叫他小立光2号，当然有道理。我最多可以透露你，就是在这个股海罗盘里面，小立光2号，它当然啦，从产业基本面来讲，接下来都会大爆发。你把我的话记住，但是重点重中之重是在这个消息面当然我不能够告诉你什么消息，可是有一天你看到的话，你可能会吓死，而且你会后悔而死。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那老船长叫他小立光2号，那小立光1号呢？我已经证明给各位看了。小立光1号大家都怎么样？不陌生嘛。这一档我说它现在是横向整理，你不要被市场派把筹码给收走了我已经提出再三的警告，老船长你神准呢，你说它横向整理，它就乖乖横向整理，难不成你是主力做手？冤枉啊，大人了，话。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讲我不是因为我的判断就是他现在关禁闭嘛，20分钟交易一次，你总不能在这个禁闭室里面跳艳舞，那太夸张了，对不对？要尊重一下哪怕你是市场做手，你要尊重这个制度。那么2月10号解禁之后呢大概在这个位置刚好喷出因为2月10号有机会有契机因为要宣布1月份的营收那这一家公司1月份的营收各位看到没有？它去年12月已经11月、10月这3个月，去年的最后一季都突破1亿了。那如果我是说如果啦，1月份出来的营收又比去年12月多很多那1月不是放假吗？放大假过年照理来讲营收出来都会很难看那如果它不但不难看，
甚至还比12月多的话，再加上毛利率如果又拉升了怎么办？我说过哦，他现在开始要出货卖大型的触控显示器，投射的怎么样？电容式的显示器，你放心啦，很多不用明旺科不需要用它的品牌啦。他可以做代工那谁会请他代工呢？你们看到报纸有登嘛 ？ViewSonic 3只鸟的那家公司，全球第3大，亚洲第1大，对不对那么我说过，友达最近很活泼看到没有？冲上去的友达它呢这个捡到枪，对不对？武汉的疫情嘛转单效应，但是友达如果你的面板一直在出那种不能触控的，这像话吗？对不对？那你要出大型的面板，又要触控，又要很棒，要世界级水准，你又做不出来怎么办？他可以跟明旺科下单有没有？有没有？我不用告诉你你也不用问那么多，只是我再一次的证明给你看这个你是我的会员，你赚6根停板同一时间你参加别的老师输到嘿嘿嘿，对不对？你只有参加我的，买在这里还没涨我就买，我就宣布2020年最大的标股，黑马标股就是怎么样？明旺科我有讲，对不对？然后真的飙翻之后呢，这边我事先就预告你，它横向整理完全神准。接下来我告诉你，它可能会往上大喷出你这边被市场派把筹码收走了，我就没办法了。注意好。那么既然大立光1号神准各位，大立这个小立光小立光1号神准，我取名叫小立光，其实大立光飙翻了嘛。我们来形容它飙的这个程度很大，果然印证，对不对？那么这个叫你追你也追不下去那没关系。小立光2号，我今天给你个机会等一下你赶快打电话进来然后呢，知道了以后赶快打电话给营业员你不用去研究它，你一定看不懂这里面有消息的未来你就会知道了，听得懂吗？你要翻身的人，把你手上那些股票，老传长，我的股票今天弹上来，好高兴，距离解套还很遥远你注意看常常都是这样，哇，弹上来了，好高兴了，然后怎么样？嘣，又下去了，然后反弹你没有出，又下去了。为了夏利米，因为武汉的疫情根本还没结束，时间还要拉得比较长，所以你的股票是大家都在里面，没有人会去帮你们解套的，所以你要站在卖方那我们的股票就不一样了明旺科接下来应该要创新高，大喷出但是呢，叫你追6只停板，你追不下去，这一只刚刚上来你赶快打电话进来这是今天你要做的事情。另外我要讲操作期指的朋友，今天早上8点50第一盘就出现红冠指标，然后就赚翻，我就讲完，光这一段就赚到怎么样？翻过来下面你做空恭喜因为你怎么样？打死不安装人工智能电脑运算的王冠指标嘛，对不对？这个造假赔5亿8千万新台币那么下面大家看到这个是怎么样？小时线小时线早在20个小时之前就翻多了，还有人在做空，这一段做空大赚，这一段你要做多了，有没有？你要看比较长线的，就看我们的60分线，短线的今天一大早第一根就是做多上来，所以你今天一天输掉的钱可以安装我们1年的时间。安装之后你要开名车住豪宅都可以，你不安装你放心你做期指到最后你可能是怎么样？做这个公车租房子，那你要开名车住豪宅还是要这个坐公车租房子，你自己选最近的震荡很大，你用我们的系统真的你会觉得赚钱真的太容易了那指数不是我的节目重点，但是我还是替大家做一个服务，一定要用人工智能电脑运算最后我回到这一章等一下一定要赶快打电话进来在收盘之前赶快做买进的动作，将来你会谢谢股海老船长。5、4、3、2、1，开始拨打。